好会唱哦！再开始唱。都在乱编的。你不要踩到泥土哦。好。下雨就会有泥土。泥土对。你现在看那个医生淅沥淅沥。而且，淅沥淅沥，不玩不玩。下雨歌怎么唱？你教大家怎么唱，大家没有听过。淅沥，淅沥，快来，一下来，两，我的妈妈拿着，一声，来，给我，淅沥，妈妈，好啦，来吧，来。下雨了，我赶快回家。那我们走。你们没有穿那个雨鞋，那奶奶没办法踩水。对，你可以踩水了，现在可以踩了。因为下雨有水可以。这里呀、前面有，前面有，踩，开心踩，踏，哇，最开心再踏2下，很好 Q 哦，哥哥。你们没有穿鞋不能跳。我挡住你了。淅沥，哗啦，啊，好玩哦，晶晶在玩水。再跳一次，把水喷起来，大力一点。对啊，踩，要踩在水上啊。不要再玩了啦。好了，Go。是你在玩的，我怎么在玩的？好啦。爸爸下雨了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我们一起都去领先要吗？好啊，你可以吗？我可以。你可以走到领先。嗯。不用抱抱哦。我不会抱抱。我不会走得很累。我很棒。对，你很棒。我这里有一个黏住的。用跑的。不用跑的，快步走就好了。什么叫快步走？这个就很短啊。没关系，快步走就好了。你看我们不要让我们不会，你要拿东西给他们吃哦。对。他们要睡觉了啦。他们其实都要睡觉了耶。对啊，风有点开始变大了，慢慢走。什么变大？风，小心走。我没有带酒精呢，你要。走下来了，很好很好。那甜美怎么了？甜美。这个没办，这个。你干嘛？要撑伞啊，下雨哎。你是觉得拿雨伞啊很麻烦？麻烦。可是你雨伞不要拿，我帮你拿，要不要？爸爸帮你。我帮你拿雨伞要不要？我不喜欢。好，换走哦。你们自己慢慢走。你不用跑的，走就好，换等一下没跑。
瓜烂掉。是西瓜吗？还是小西瓜啊。小玉？王婉晴，等下掉去。为什么会烂掉的？好可惜哦。为什么会烂掉？损失很重。我没办法上坡。上坡比较累。为什么会累？上坡比较累，下坡不会累。你知道了，你真的很棒。你知道，你真的很棒，晴晴你更棒，真可爱的小小的身材。好，我们要去拍了，干嘛要不要拍？我在找路耶。我会帮你记。我这袋子满了，2个篮子。又转好久、哦，这边是不是很久啊？才10块钱而已。这里台都有消毒哎，因为变得很干净。有啊，变得很干净啊，都没灰尘啊。这里啊。找那么多圈。你也觉得很好？找那么多圈。找那么多圈，还没结束，慢摇。好了，不要这样用啦。它是咬的错咬的，它是咬的。会不会唱？耶！那之后它就长出来了。它要长出来。那妈妈怕什么？妈妈，你怕谁？我最怕你妈妈了。怕那个大便加香菇。妈妈最怕你了。是吗？妈妈最爱你，也最怕你好，的。妈妈最怕你，那就搓妈妈屁股，来。那个姿势嘞，搓下去。保护你。妈妈不怕蟑螂，也不怕蜘蛛啊。我会保护你。谢谢。那你要保护我吗？我不会保护你。啊？我不会保护你。你要保护爸爸吗？不会。为什么不会？你是不会。那你会保护妈妈吗？为什么保护爸爸？你说什么？我没听到。因为爸爸是什么？蜘蛛人。蜘蛛人。爸爸很像蜘蛛人，然后很像打完呢，它很像吃的东西耶。很像吃的东西是什么？我们还要自己走回家哎。对啊，你很棒啊，都快走完了，都快走到家了，都自己走，都没有抱抱哦，越来越厉害，爬山也自己爬，哇，晴晴棒棒。没关系，下一波了。没关系啊，那个红，等一下就有红灯了。你可以踩啊，这里。踩。就这样而已哦，不是要踩大力一点吗？要进去了吗？耶，到家了，走吧。